广亮的杯子，广亮的酒，那个酒还蛮好入口。那主要都给我扯过了，这鸡皮吧，拿3串，再把这个淀粉肠炸一个，老板来碗凉面。今天那套还可以吧？下班路上买的，9点钟了。来，嘎丝。广亮的杯子，广亮的酒，那个酒还蛮好入口。我带着你身体中的行李，犹如尼罗河底，经过几道闪电，看到你光圈，不确定是不是这里。有没得人跟我一样喜欢用炸鸡皮来下酒？这个东西蛮好吃，又嚼劲又脆，关键还蛮入味。是么回事？今天说话好押韵啊！这个肠差点灵魂，等我一下。这个才有点感觉啊。还是那种不得水的，反正像个味道。哟呵，杯子里没得酒了。搞一块这凉面啊，想起蛮久了。这么那个天气不适合吃凉面，但是我想起，我喜欢，所以我就吃了。所以合适在喜欢面前不值一提。就是那个夏天的味道。对你们来说下不下酒我不晓得，但是对我来说蛮改馋。房子的新规5月1号要落地，不晓得你们晓不晓得啊？反正我那天看到，我觉得我那个房子卖早了。不过我这个人就是看得开，早买早享受，早买早结婚。看来未来都是往精品的那种房子来发展了。所以说努力赚钱才是王道，不要每天怨天尤人。过瘾啊！怨天尤人是没得去了的，没任何作用啊！哎呦，过瘾了！就那个猪耳朵这一下酒，再把个花生米一加，加坨火的。我还有个东西秘密武器，这个沙黄好好吃啊！哎呦，哦，有点寒了。我这个猪耳朵是真的下酒，我又说一遍哈。但是每回喝酒喝的没味呀，只喝到了这里面的香菜。来，再来个盒凉面，这个东西一起1秒进入夏天。还有一口啊！感谢拐子们的支持，看我视频的今年全部起篓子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